在 NBA 的赛场上，精彩的进球每天都会发生，对于超巨来说更是有无数值得回味的时刻。但是有些进球就是那么富有传奇性，让我们这些球迷都会自然的将其排在那些球星个人十佳球的第一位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那些毫无争议的球星最佳进球吧。一、雷阿伦13组决赛第六绝平朗次，如今传奇射手雷阿伦已然退役。但当讨论到他的个人最佳进球时，所有人的答案肯定是一致的。13年总决赛第六绝平球，大比分2-3落后，第六最后时刻又是9-12-95落后，詹姆斯三分不中，彩带正准备从空中落下，奥布莱恩杯即将颁给马刺，波什抢到进攻篮板，雷阿伦自然后退两步，接到波什传球，手起刀落，三分空心命中，内行中心沸腾了。高高跃起的雷阿伦超过了防守他的帕克半个身子，几乎是凭借着他的射手本能准确投进这个金子般的三分。至此，胜利的天平开始向越过倾斜。再回首 G7 邓肯的猛拍地板，麦迪的苦笑已成回忆。2013年 NBA 总冠军属于热火，而雷阿伦的这记三分是永恒的经典。二、欧文16总决赛第七致命三分，欧文贵为2011年壮打球以一个三字著称，但别忘了他还是一个冷血杀手，球场上的关键先生。2016年总决赛金州亚普文球馆抢七大战，这场比赛的强度可谓是令人窒息，两支进攻强队打到常规时间还剩一分钟时，战成89平，骑士球权。只见欧文从容的运球来到右侧45度角，面对库里的防守连做三个胯下，突然向右一步拔起三分出手命中，面对16年状态超神的库里，这一球可以说是不成功便成人。欧文他做到了，赛后用欧文自己的话来说，这一球改变了他的人生，他靠着自己的力量夺得了属于自己的总冠军，这一刻也自然会被历史铭记。三、诺天王11年总决赛第二准绝杀热火传奇诺维茨基的最传奇一年。2011年他带领球队在连续不被看好的情况下战胜开拓者、湖人和雷霆，与三巨头热火会师总决赛，第一场不敌热火，第二场在剩余6分30秒时小牛还落后多达15分，热火替补席已经开始庆祝，也正是此时小牛开始绝地反击，在最后 24.5 秒他们与对手战成93平暂停回来，诺维茨基在左侧45度角接到球，背身面对波什的贴防，连续两次发力顶靠，让波什以为茨基要使出绝招经济独立，重心稍有移动，没想到茨基灵巧的转身抹过了他，面对哈斯勒姆用上这甲板的左手将球稳稳打进。最后三秒热火绝杀失败，达拉斯顽强夺得主场优势，并最终以4-2夺冠，茨基又努力夺回了五年前的冠军。四、库里16年 Logo Shot 准绝杀雷霆。2016年是库里超神的一年，这一年他的发挥实在是惊艳，而最值得称赞的当属超远三分绝杀雷霆的这球。二月的最后一天，勇士做客能源球馆对阵雷霆，三位 MVP 级别球员对垒，全美直播，再加上前一天库里的50加，让这场比赛充满看点。这场比赛的过程果然震惊了所有球迷，库里中途受伤又返场，伊戈达拉神勇发挥，2-2中艰难的将比赛拖入加时。这还不算完，最后5秒威少中投不中，库里运球刚过中线，脚踩雷霆 logo 突然出手，面前罗伯森措手不及，场边球迷双手抱头，拉球飞过长长的弧线精准命中，相信看了直播的同学感官上都是四个字，瞬间爆炸。随着这记三分的命中，库里本场三分达到12个，
追平了当时的记录，最后勇士也拿下胜利。这场比赛可以说是酷日天赛季的缩影，让更多的人爱上了这个有魔力的小个子。